我是赵康，欢迎来到 TVBS 赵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沈富雄委员、高嘉瑜委员、尹乃菁小姐、洪孟凯委员、张思刚议员、陈婉慧委员。哎，我们持续看这个灾情了啊。那么苏花跟中横啊，持续在抢修啊。今天还有三个预警性的封闭，九个这个路段呢被这个灾变了阻碍了，不能通啊。那另外，他们这个卫星空照也拍出来了，东海岸的对比图了啊，就看这个都是白白的，就是哦，突然那个烟雾起来，这卫星照看烟雾就好像爆炸一样，白白的啊，看得出来哈。这个龟山岛，它的头也掉下来了，啊，也掉下来了。所以呢，这个国土其实每次经过这个灾变都是有一点损伤的啊。那么另外呢，泰鲁格一个叫沙卡党步道，又剩下两个死亡的人啊。那搜救队是把巨石把它破坏以后呢，才把遗体能够保全起来啊。那到现在为止，死亡12个，受伤1106个，受困682个，失联16个啊。那综合矿场就死的人了哈，沙卡党4个人哦。那尤姓一家五口啊，一家五口，胡姓女子就一共6个人失联，现在只找到2个哦，还性别未明，遗体那个遗体大概现在。被摧毁了、哦、那另外呢，中和矿场一个人，秀林露营夫妻两个人，封滨高山40号四个人，哦，这个洛少一个人，外籍人才有四个外籍人士呢，一个印度人，一个加拿大人，两个新加坡人，大家去游览了、啊，到觉得就横贯公路啊，花莲啊，哦，这个风景好啊。那失联这16个到底怎么回事？那我们希望受困的都能够救出来了哈、哦。那另外呢，中央其实也没掌握了啊，因为在4月3号晚上7点的时候，内政部长说沙卡党部道民众都救出来了，哦，其实到了4月5号还知道还有16个人这个失联，682人受困，光沙卡党今天又挖出两个尸体嘛，你就知道说其实中央掌握的情况并不清楚啊。中横修复非常困难哦，10分钟一次落实。本来这种道路啊，环保人士其实都很反对开辟的了，就是因为你真的是跟雨天争地哈，那随时会有灾变。但是呢，花莲朋友又需要一条过一条回家的路哈，所以这么几十年来一直在这边一直在争论了哈。那另外呢，这个台八线中断，所以西堡国小在深山里面，徐正伟说要空投物资哦，他旁边是有农场啊，哦，这农场有多少东西能够够吃吗哈？昨天晚上有一个 5.1 的规模，哦，他们说感受很强烈，那也讲原因了，哦，那主要呢，这个中央气象局说是因为这个安静，背景资讯杂讯比较低，哦，然后呢大楼有效应，所以民众感受比较强烈。其实余震一直不断吧，听说昨天晚上2点又有一个，今天清凉点有，刚刚下午2点钟好像有一个吧，哦，有一个。那另外主要是嘉义了，嘉义哈，哦，四月有九震，好说非常罕见哈。那主要是梅山断层，1906年错动到现在逾百年。921地震发生的时候，25年以前就说下个就是梅山了，讲到现在还加以梅山啊。那我是听我们制作人家他们喜欢海钓嘛，说之前就听说有各种异象，说那个时候到鱼市场都是地震鱼。你们吃过地震鱼没有？就地震完后，他们渔民就会捕到那个地震鱼啊。那我也吃过哈，但是不好吃了，但是就都是地震鱼。然后在地震前一天晚上，海豚都在海边活动，看到一堆海豚在那边，哦，海豚在那边有警觉哈。然后地震那天海水波动，鱼在水面上是跳，但是不咬饵，钓不到鱼，鱼大概惊慌也不去吃那个饵。所以很多异象哈，这些科学家如果把这个连起来看，哦，跟生物啊动物的异象连起来看，其实蛮有意思的。我们看一下相关新闻。沙卡当步道的救援现场，路不再是路，而是被大大小小的石块整片覆盖。搜救人员就在这里发现两名罹难者的遗体，但不论怎么对两人呼喊，完全没有回应。为了辨识，救难人员还在石块这里留下红色喷漆，请求破坏工具进入支援。而这里就是游姓男子一家五口最后出现的位置。男子的母亲和双胞胎哥哥从台南赶到花莲，在指挥所这里一直祷告，祈祷吧。我所有朋友知道看到电视的人，他们都说好，我们为他们祷告，神啦，祈求他们平安，
游行男子的母亲说，他们一家人是回来祭祖，也到泰鲁阁旅游。碰到强震的案发当天，儿子还在脸书拍下影片，看得到媳妇和小孩走在步道的前方，这幸福的一刻却在地震之后人都没办法联系。我们有打电话，因为我知道他来到这边，我们有打电话，可是都不通了。脸书照片里充满许多一家五口的合照，丈夫从事工程，夫妻两人结婚十多年，三个孩子最大的国小五年级，最小的才五岁。为了找到他们，包含搜救人员和国军，一共出动76人，也有8只搜救犬加入救援。而相隔不远的小锥路步道，21岁的胡姓女子一个人到这爬山也失联，亲友也在网路协寻，希望大家帮忙找找，提供线索。随着救援进度持续往前，亲人也抱着一丝希望，盼传来好消息。老蔡啊，怎么看这次这个地震？不，我想此刻台湾人民呢，不管你有没有信教或者信哪一种宗教，心情都很沉重，都希望现在重要的两个工作，一个是抢救，一个是复健。那复健是稍微慢一点，希望现在的抢救能够越能够顺利越好。那你看这次的死亡人是12个，其实跟全国到处都有的灾情来讲，其实是不成比例的，就是数真的是不多。那我觉得是因为大楼塌下来压死的几乎没有，这些人死亡都是在路上，石头砸到，被石头敲死，或者在山崩地裂，在道路上都这样死的，所以才12个。那受伤的1000多个也没有听说有人灾情非常严重哦，因为是什么？你能够说我受伤了而去求救，这些人的伤不至于很严重。我觉得我现在担心的就是那400-500个现在下落不明失联的人啊，恐怕继续会有人是死亡的或者是重伤的，因为你一个个挖出来的话，恐怕就是非死就是重伤，我觉得那个才比较害怕。我问过，从昨天到现在我问过所有我认识的人，没有一个不害怕的，因为我台湾人实在很习惯地震哦。但是开始的时候大家就觉得啊又来了，我现在处变多惊，但是摇到一半都啊那叫固啊那叫没摔过呢啊，其实那个时候你理智被搞昏了，哪有地震不停的，迟早要停啊，但是那个时候的感觉就是没完没了，而且呢还越摇越厉害，而且家里有东西掉下来的声音啊比地震还可怕。肯定看啦哦，要修这些的冲向呢，所以那个时候你是有一点会失去理智，觉得说我是躺在沙发上正在看电脑里面的美国球赛，我刚刚最后嘛刚刚说，哎，说明白哦，这球赛可能爱门家看咧呢，所以哦，真的这次，你看你想7.2还7.4还7.5啦，大概跟921的那种引起的感觉的不相上下，但是灾情显然没有那么严重，因为楼没有塌。我觉得越来台湾大楼哈会塌的可能性越来越少，因为改建了以后，那些起码有钢筋水泥的大概都不会塌。主要因为在东部啦，中部在海里面，正阳跟像921在南投不一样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西部就很惨，如果这是在西部还会蛮惨。第二个还有一点差别。昨天我在问了嘛，921的时候是106秒，这次是1分钟，差了40秒，差很大。如果你那个也再搞40秒，再搞40秒哈，我看很多房子也要倒。虽然在东岸哈，还算是刀天之幸了啊。但是不管怎么样哈，就大家又想起来这种老旧的啦，什么都更啊等等啊等等，这是问题，等等我们再谈。来，你怎么看？我觉得像这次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啊，就是在救灾哈。在救灾的部分，我们看到林佑昌部长在4月3号的时候呢，这么有自信的出来讲说，这个沙卡当步道的人都已经救出来了啊。我觉得这个就中央政府这个主管的部会，他内政部长来讲，其实是很不应该的啊。因为呢，可能因为这一次在第一时间传出来的灾情没有这么严重哈，不像这个921大地震的时候，是第一时间，你第一时间就是有非常多的这个倒塌。然后人的那个伤亡的人数是不断不断的在增加，然后我们台北市东兴大楼就垮了，所以那个时候的整个的这个国家呢，就是进入的就是一个紧急状态，
可是呢，林佑昌部长呢，他们在第一时间到了这个现场之后呢，看到的这个灾情呢，其实没有这么相对来讲没有这么严重的时候，我觉得在心态上面呢，就轻忽了，我觉得不够严肃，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不应该的一个情形哈。所以说，部长呢，他应该呢要现在从现在开始，要确确实实的啊，把所有的啊失联的人都能够救出来，或者是说确知他们的状况之后呢，才对外呢发布这个讯息。因为你不要忘了，你是内政部长，当你讲说他都全部救出来的时候呢，这个讯息和后来的这个落差所带来的这种心理效应是很巨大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现在呢，大家在讲哈，这一次刚才这个赵先也提到了哈，就在当然这次呢是不幸中的万幸哈，就是它毕竟还是发生在这个花莲这个外海啊，虽然说它离得很近，可是因为呢，我听这个陈文山教授讲啊，他这一次呢，他是欧亚板块跟菲律宾板块，它是逆断层嘛哈，然后逆断层呢，它是震波呢，它是朝西北的这个方向，然后我们现在看到的大石头这个崩落呢，因为它震度最大的就是在太鲁阁国家公园的这个正中央，然后那个地方呢都是大理石啊，还有大理石呢，你看起来非常的坚硬，对不对？但是呢，因为它本身它的里面呢会有那个裂缝哈，所以呢它就很容易在这个晃动的时候呢，它就这样子坠落。所以我们才刚刚盖好通车的什么明隧道啦，什么都被砸穿，然后我们看到这个落石呢这样大的掉下来，你看多么惊险哈，多么的这个惊险。然后他有提到的一个，我觉得是我们现在中央部会呢要非常非常这个注意的哈，而且这也是属于这个内政部管的，就在于是我们的国家公园啊，花莲的这个太鲁阁国家公园，他说根据可能要封闭一年哦，他说要封闭一年，然后画出这个半径50公里啊，然后封闭一年，它的那个余震呢才会，那个能量呢才会释放，它才有可能呢就是不会再有这些落石下来。他说因为依照呢921大地震的时候，我们那时候是车龙埔断层嘛啊，然后车龙埔断层呢它也是在那边呢画了这个50公里，然后呢就这边观察在921大地震发生之后周边的这个余震，大概也是要到一年才慢慢的那个能量呢会比较消耗到一个地步，才不会有各种各样的状况发生。更何况这一次呢是在这样子一个路段，所以说除了必要的啊，比如说修复啦、通车啦、工程人员之外，我觉得这个是要非常警惕的。如果说我们真的要太鲁阁国家公园是要到封闭一年的话，它牵涉到的范围很广哦，包括交通部哈，包括观光，包括各种的，它其实通通都要考量在内。这个是我们中央部会呢在这个应变灾害的现在的当下就要考虑的问题。中横修很不好修的，我们看一下。花莲大地震过后，轿车进入中横公路，沿路上尘土飞扬，道路两侧堆满大小石块，护栏也都已经残破不开，不时还会有石块掉落，甚至大规模的山崩落石，道路受阻。现在沿路都塌方的状态，然后道路部分中段受损。中横公路受到重创，多处路段需要抢修，但余震不断，受灾点密集，目前有通报抢修的就已经有十多处坍塌，其中九曲洞更是平均每十分钟就会发生一次落石，让抢修作业难上加难。中横公路贯穿整个太鲁阁国家公园，有丰富的自然美景，其中中横公路东段则是最大的休息据点，九曲洞更是整条公路上最窄的一线天，两侧山壁让人感受到大自然的鬼斧神工，也是花莲相当重要的观光资源，但现在一场地震，美景不在，只剩下断垣残壁。花莲强震重创东部铁路公路运输，尽管台铁四号已经恢复正常，但公路部分仍有多处需要抢修，山区面临强风，无人机使用受到限制，只能靠人员步行勘灾。接下来东半部还可能出现明显雨势，恐怕也会影响抢通速度，也要呼吁民众非必要暂时不要进入山区。好吧，这很困难了，但是又不能不修啊。那当时开辟这条公路其实有很大的争议的，不过既然已经开了啊，维护是很不容易的，那是这个地震这样摇来摇去哦，我想哦，这个整个如果说太鲁阁公园真的关闭一年的话，那影响其实是非常大，包括那附近的各种旅游啊，各方面的这个道路这个道路的维修啊，还有产业都影响很大。我们休息再回来。
花莲地震震后两天啊，有181栋房屋请求危宅鉴定。花莲双北三地民众呢，就申请啊，赶快我的房子可不可以有问题？赶快来检查一下啊。那鉴定谁出钱啊？到底谁付这个钱啊？我去查到现在没查到，到底政府有没有规定说，你们如果担心房子有问题来鉴定，政府都能给你出，派专家？好像政府没这样讲哎。没有，没有，那到时候谁做的钱？因为很贵，不敢讲，不敢讲，很贵啊，太多，而且太多了，多了不是很贵，你们知道吗？真的很贵啊。结构那个技师很贵，很贵的，几十万。听说一个房子，如果真的好好检查的话，但你马马虎虎眼睛看一下哦，有没有 B 型裂状、X 型，那比较简单。如果真的认真的去检查啊，哦，甚至还做非破坏性啊 X 光看里面的情况，那很昂贵的啊。那台北市贴出两件红单，十件黄单啊，红单一个当然就是南洋南机场啊，南机场那个公寓，还有士林的空屋。黄的民生社区叫做建成花园，民生社区应该是蛮，你知道吗？建成花园是哪一个？我大概有印象，那个不会很旧哎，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建成花园，我有点记，因为民生社区台北市算是很高级的这个社区，为什么会有一件被贴黄单哈？那另外呢，什么叫黄单？什么叫红单？红单是建筑的主要结构，梁啊、柱啊、外墙啊、楼板啊、基础都掏空了，或是建物本身倾斜在一定程度以上。这叫做贴红单。什么叫黄单？非主要结构，比如室内的隔间啊、天花板损害啊、临近的建物倾斜到一定程度，你也肯定有危险，叫做黄单哈。那李世川说呢，这个灾害总在旺季中来临哈。你觉得过了没事的就来了啊？那李宏源呢是说他呼吁要迁都，迁都，这些话不可能的啦，怎么迁呢？啊，迁哪里去啊？迁哪里去嘛？怎么就这么小个地方，哪里迁？啊，那你迁到台中，那九二一的时候，台中不是很惨啊？那他说，如果发生7.3地震，恐怕会倒35000栋房子。主要是他们认为台北这边有的时候那个地层啊比较松软啊，这个盆地啊可能地质比较危险啊。到底要迁哪里？问题在这里比较麻烦啊。那另外呢，侯友宜说，中和的环状线呢要全力抢修，希望能够赶快恢复通车啊，因为呢这个接驳到大平林站的道路呢比较狭窄啊，比较远啊，那。美国有20个高中生住在天王星的隔壁啊，所以呢吓坏了，发抖，跟家里报平安。Earthquake！老美没有遇到地，加州当然有地震了，旧金山没有遇到地震，这个地震吓死了，外国人吓死了啊。这个也有人这样，一辈子没遇过地震，来台湾玩了第一天就遇到地震，也有啊。那天王星这个楼要怎么办？你看倾斜啊，说它的拆除作业机械装车完毕了，要提前开拆了，也不是说拆就拆。还有各种设备，今天开始拆了。开始拆设备要把它准备好哈。那另外呢，有一个七十几岁的老阿嬷哭诉了，说我重要的家当里面呢，还有我的这个救命钱呐啊，有些最后的一些存款啊，平常省吃俭用啊，都在里面，不要说一拆了就不见了。我们看一下，先看双北鉴定房。房屋里里外外到处都是破裂的瓷砖，走进浴室一看，状况更夸张，地上全是积水，墙壁有大面积的破裂，里面红砖露了出来，马桶更是直接被砸破。厨房也是一样的情形，大片裂缝损坏，民众看了吓一跳，po文说自己是屋龄40年的地震受灾户，地点在新北中和圆山路上。其他人也留言说真的很可怕，怎么可能二楼那么严重，也太夸张了，还好厕所当时没有人。而在4月3号的花莲强震之后，不少人发现房屋受损，赶快跟县市政府申请结构鉴定评估。根据国土管理署的统计，通报评估数最多的，除了离正央最近的花莲县，再来就是台北市跟新北市，共有181栋，经过专业人员的查看，确认红单有9栋，黄单的有8栋。地震以来，大概我们陆续都有派专业技师在驻守各个区公所。那各个区公所如果有受到通报的案子，我们就会派专业技师到现场去做勘查。包含台北跟新北，流程上基本都是先跟公务局或是建管处申请房屋鉴检，由土木技师进行初次评估，如果判定属于红黄单或是有危险需要改建，后续会由都更处来协助划定更新地区，并且跟屋主沟通适合的整建方案，最后再来施工。民众如果有需要可以先洽询，如果觉得有立即性危险也要赶快搬出撤离，避免影响到居住安全。是刚刚怎么看？不，现在从那个921那时候有一些
建筑物贴黄单的，其实到现在都还没有完全处理好。很多其实并没有处理好。还有人还在住户还在住里面。我想他们里面是不是补墙？我不知道。我看有些楼奇怪了，当时说这个有危险的，怎么还在那边呢？对，人进进出出。然后经过几次这么多的地震下来，那些的原本已经贴黄单的，我真的很建议，不管是住户也好，或是管委会，甚至我们这个市政府相关单位，就主动去做查稽查。因为你这个，你上一次的判裂是黄单，距离到现在已经25年的时间了。我觉得这个部分是一个潜在的定时炸弹。然后再来，那现在一些像南机场，其实上就公办都跟可以进场，因为它的户数多，它是联动啊，然后居民对内部的这个向心力很强，所以这些能够开始进行公办都跟的或这个什么防灾型都跟的，我觉得这个时候就叫下手，叫他下手。那除了台北市自己的这些行政程序之外，我要觉得那个全国的部分啊，这些防灾型的都跟的速度可不可以再快一点？因为现在都要等到相当程度的住户同意，不管是75%以上或80%以上，都要住户同意，那那个实在是旷日费时，然后时间一过，原本的优惠条件就不见。所以现在这些优惠条件的延长，我倒觉得不管台北市也好，或是全国的部分，都可以再思考一下。如果发现这些房出现结构性的问题要改建的，我认为在时间上面要给他再多一点时间放宽哦。而且我请这个很多住户啊自己去通报检查，特别是35年以上的大楼，你要看啊，现在倒的那些啊，都大概新的10年20年之内大概不是太大问题，很多都在35年左右的那个大楼，35到40，那个时候用海沙的情况还蛮多，海沙的情况蛮多。那这个部分，可能要请住户就提高警觉啊。公务局下面可能要设一个专门的单位啊，做鉴定，叫做这个，就当然难听了啊，比如维护处理科。唯物处理什么处哦，这些专门鉴定，专门去检查，专门去处理唯物的。否则你现在危险的老旧，只是在里面的业务之一，根本没有人真的专心对他嘛，都是拼运气了。市长啊、县长啊，这些时候都干祷告运气，不要在我任内发生大的灾变，所以倒几个他就惨了，没有倒就平安过了。我们看一下天王星要拆怎么拆。粉红色大钢牙在大楼外墙上又拆又夹，大片玻璃窗瞬间破裂。由于倾斜严重，民众的家当也跟着一起掉下来。玻璃一拆，里头倒塌的钢琴、散落的桌椅一大堆。怪手在天王星身上每铲一下，住户心就揪一下。现场不止边拆也边搜证，检调员已专心采样，带回泥土化验，一层一层巡视，钢筋数量也要数清楚，厘清倒塌责任。天王星的部分本身是民国75年新建，所有的结构物都会经过时间的老化，或者是我们的地震，或者是很多的这个状况，都会配合检察官的要求拆除。那我们这个预计2个礼拜。花莲县长徐祯蔚一早就和傅昆萁到场拜拜祈福，拆除顺利。至于拆除安全的部分，地震后天王星已持续向前倾斜6.5公分，不过经过加固工程后已经稳定不动，但就怕余震不断，还有再歪斜风险。目前我们正在跟施工团队还在做讨论，所以才会去架设那2支 H 型钢。现在就是余震的状况，如果现在目前看起来比较大，就是4级、5级这样子的状况，所以有时候地震来一下子哦，那我们也要评估一下它逐渐卸载的时候它的安全性。毕竟天王星才38年，并不算太过老旧的住宅，强震歪斜就怕砸到别栋建筑，抢拆同时也得厘清到底它的合不合理。嘉宇。其实像我们内湖就有房子，它已经明显是倾斜。那之前台北市建管处去评估，已经有公共危险之余，需要去改建。问题是住户没有整合，根本没有办法改建。像现在台北市的危老都更要100%同意，所以像这样子已经有公共危险之余的，反而住户需要100%同意才能改建。那基地面积小，根本不可能改建，因为对住户来讲，除非能够一坪换一坪再加停车位，否则没人要改建。然后对建商来讲，无利可图，他也不愿意来帮你。所以对这些住户来讲，他们其实是想要改建，但是找不到人帮他们改建。台北市政府也只是发一个公文说你要改建，但是问题是哪来的钱，然后怎么去改建？所以你会发现说，现在台北市在推所谓公办都更或是都更的整合，那个是希望你的基地面积越大越好。那当然，它的门槛有降低到75%是第一阶段，可是问题是你要去整合到一个都更的门槛等等，那也是旷日费时。所以最近大家在讲防灾型都更，就是拿出说台北市现在30年以上的老屋。
屋已经有87%，64万户。那就算是40年以上老屋，也有74%。再严重一点，50年以上的有43%。所以整个台北市只要6级以上的地震，刚刚讲嘛，就垮了不知道几百栋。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台北市其实有要去正视这个问题。所以前几周刚好台北市政府就推出一个所谓防灾行都跟容积奖励可以增加，但是只增加30%。那在这种情况之下，还是必须要民众然后去找建商来去做整合，这种永远就是谈不拢，因为民众其实对建商某种程度来讲是有一种就是互相对立的，认为说建商就是想要赚我的钱等等。所以大家其实一直希望说政府的角色能够更积极的去协助这些民众，在这些危老尤其需要强制改建的这些公共安全之余的建物，能够去介入去协助改建。那台北市现在有很多的社宅就可以做中继住宅，然后由政府来协助改建之后，让这些住户至少在短期内有地方可以住。这些都要一步一步的来，总是要有一个开始，不能总是把这些责任就推给民众推给建商，然后政府双手一摊说我们有个法令在那里，欢迎你来申请，这样永远没有办法去改建，也永远不会有台北市都更的开始。然后你看街道的面积无法释放出来，大家说我们台北市怎么人行道这么窄，因为我们没有改建，然后也没有停车位，然后大家都停到外面。所以整个都市的问题就在于说，你必须要都更重新的规划整个城市才能再造，但是我们的市长好像都没有这样的魄力，我觉得很可惜啦。你们讲的都太容易了，真的是很难。你觉得历届的市长没有努力吗？他的难处实在是不能形容的。你晓得郝龙斌有一次给大家拉皮优惠啊，真的就给你100%补贴哦。那个拉皮就在捷运的附近。我跟你讲，我们那栋大楼已经征求大家的意见3次以上都拉不了皮，因为大家都有意见，连拉皮都有意见了。那你现在都更有什么问题呢？一楼它的好处就是说改建了以后它的好处没了，最顶楼的有加盖，你加盖要让我怎么算？还有呢，你刚才讲的30年、35年、40年左右的，你看现在很多地方都那个瓷砖掉满地，因为那什么二钉挂的，你看到二钉挂就是35年到40年。这现在还有一个，这些房子还有一个特征，就是他们的公设，我家的房子公设只有14%。你现在是说一平换一平，你把我的公设从14%扩大为35%，我现在35平了，变成20几%而已，我怎么住啊？所以这个没有办法解决，你政府怎么给这个额外的好处？给不了的，所以这个很难，所以要有一个大灾难，公拍天下啦，空袭通通炸掉，那就都更了。你看，那我们要这样吗？当然不要。不是，对了，但是有这些困难，大家都知道，它是要解决啊。比如说举例来讲，就我这样老旧房子改，我需要按照你新的那种规定，公共设施非要占那么35%到40%吗？非要占这么多吗？对不对？你现在要求100分，他现在是吗20分，我是不是能60分就能够及格了？所以也许像这种老旧改建的房子，你也许就不用用新的标准这么严格来要求他嘛，你有个弹性嘛，对不对？但公务员不肯啊，那我图利啊，到时候要抓我去关啊，对不对？调查局找我去谈啊，检察官找我去谈啊，他怕死了，随便，干脆等到将来台风来、地震来、火灾来，你们要死自己去死算了，我不管，那是看你们运气，没有人要负这个责嘛。但是真的都没有办法吗？另外，就以前没有国宅的时候，有个国宅处在盖国宅，对不对？那现在对于这些特别难搞的，是不是政府，比如说市政府也成立一个什么处这样子？都更处，有现在有都更，都更处是，他现在都更是给。这个土地够大，建商给你去搞，政府自己来盖，就跟以前国宅不是政府盖吗？国宅你可以盖，为什么这个时候老旧房子你不能盖呢？对不对？排除案呢，你来排除啊。就这种建商不盖的房子，我政府来盖，这就要破例嘛，当然吃力不讨好嘛。但是那否则的话，建商不会盖嘛，因为第一个你土地小，刚刚讲过；第二个你可能土地的地方不值钱，对不对？建商弄了也没用。那这个地方才需要改，这才是最危险的地方。一旦发生灾变了，这个地方死人最多的地方啊，那它不是你的市民吗？它不是你要照顾的对象吗？是你最要照顾的对象，你最怕那地方灾变的对象。那政府要不要担起这责任来呢？那你自己想嘛。当然很困难，我知道。但是你一个大有为的政府，你就应该担起来。以前国宅我可以干，现在这个我可以干，敢不敢？现在再回来，你想的我。